在人生的长河中，家庭关系往往是最为复杂且微妙的。父母的存在常常是兄弟姐妹之间情感联系的纽带。然而，当父母离世后，这种联系往往会发生微妙的变化，有时甚至会变得脆弱不堪。电视剧都挺好中的苏家兄妹就是一个典型的例子。苏母的离世不仅没有让兄妹们团结起来，反而加剧了他们之间的矛盾和冲突。这种现象在现实生活中也屡见不鲜，让人不禁深思，为什么父母不在了，兄弟姐妹们就没有人情味了呢？01兄弟姐妹之间本就关系紧张，父母去世后，彼此之间再无联系。在许多家庭中，兄弟姐妹之间的关系并非总是和谐的。由于性格、价值观、成长环境等因素的差异，他们之间可能存在着难以调和的矛盾。父母的存在往往成为他们之间沟通和联系的桥梁。父母在世时，兄弟姐妹们可能会因为父母的期望和压力，勉强维持表面的和谐。然而，一旦父母离世，这种表面的和谐就很难再维持下去。以都挺好中的苏明玉为例，他与2个哥哥的关系一直都很疏远。如果不是因为父母还在，他们可能根本不会有机会共聚一堂。苏明玉的成长经历让他对家庭产生了深深的隔阂，而这种隔阂在父母离世后变得更加明显。他与哥哥们的矛盾和冲突，最终导致了他们之间的关系彻底破裂。在现实生活中，这样的情况也并不少见。许多人在父母离世后，因为种种原因，选择了与兄弟姐妹断绝联系。他们可能因为过去的矛盾和伤害，无法再面对彼此。也可能因为各自的生活压力和责任，无暇顾及兄弟姐妹之间的关系。无论是哪种原因，都让人感到遗憾和无奈。02父母去世后，兄弟姐妹之间产生矛盾，因为无人调解，所以渐行渐远。父母在世时，往往是家庭中的调解者和和事佬，他们能够及时发现并化解兄弟姐妹之间的矛盾，维持家庭的和谐。然而，当父母离世后，这种调解作用就消失了。兄弟姐妹之间的矛盾和冲突，往往因为无人调节而愈演愈烈，最终导致他们之间的关系疏远。在都挺好中，苏家的兄妹们在父母离世后，因为各种原因产生了严重的矛盾。苏明成和苏明玉之间的冲突尤为激烈，他们因为过去的恩怨和误解，无法再和平相处。苏家的其他成员也因为各自的问题和矛盾，无法有效的调解他们之间的关系。最终，苏家的兄妹们渐行渐远，甚至到了老死不相往来的地步。在现实生活中，这样的情况也并不少见。许多人在父母离世后，因为缺乏有效的沟通和调解，导致兄弟姐妹之间的关系恶化。他们可能因为各自的生活压力和责任，无法再像以前那样相互扶持和理解，也可能因为过去的矛盾和伤害，无法再面对彼此。无论是哪种原因，都让人感到遗憾和无奈。03父母去世时，遗产分配问题让兄弟姐妹之间相互猜忌。在父母离世时，遗产分配问题往往是引发兄弟姐妹之间矛盾的导火索。面对着诱人的财富，许多人会不知不觉地暴露出本性，也因此惹怒了兄弟姐妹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兄弟姐妹之间的关系往往会变得紧张和疏远。以朋友周周的经历为例，他的父母在去世时留下了一套房子。虽然父母在世时已经写明了房子的分配事宜，但在父母去世后，哥哥和姐姐2家却不肯善罢甘休，还要将房子据为己有。为了这套仅有60平的小房子，兄妹3人吵了3个月之久，之后甚至差点对簿公堂。这件事让周周开始明白，原来人心真的经不起检验，在哥哥和姐姐心中，钱永远比亲情更重要。他看透了，也彻底心寒了。在这件事情得以解决之后，他拉黑了哥哥、姐姐，从此再不与他们来往。在现实生活中，这样的情况也并不少见。许多人在父母离世后，因为遗产分配问题，与兄弟姐妹产生了严重的矛盾。他们可能因为各自的生活压力和责任，
无法再像以前那样相互扶持和理解，也可能因为过去的矛盾和伤害，无法再面对彼此。无论是哪种原因，都让人感到遗憾和无奈。04. 兄弟姐妹之间的情感变化是多种因素共同作用的结果。兄弟姐妹之间的关系变化，往往是多种因素共同作用的结果。除了上述提到的因素外，还有许多其他因素也会影响兄弟姐妹之间的关系，例如各自的生活环境、工作压力、家庭责任等，都可能成为影响兄弟姐妹之间关系的因素。在都挺好中，苏家的兄妹们各自面临着不同的问题和挑战。苏明成因为工作压力和家庭责任，无法再像以前那样关心和照顾妹妹。苏明玉因为过去的伤害和误解，无法再面对哥哥。这些因素共同作用，导致了他们之间的关系恶化。在现实生活中，这样的情况也并不少见。许多人在父母离世后，因为各自的生活压力和责任，无法再像以前那样相互扶持和理解。他们可能因为各自的生活环境和工作压力，无法再像以前那样关心和照顾彼此，也可能因为过去的矛盾和伤害，无法再面对彼此。无论是哪种原因，都让人感到遗憾和无奈。05. 如何处理兄弟姐妹之间的关系，是一个值得深思的问题。在人生的旅途中，兄弟姐妹之间的关系如同一条细长的丝线，将我们紧密相连。然而，这条丝线并非总是光滑无瑕，它可能会因为生活的摩擦而变得粗糙，甚至断裂。因此，如何处理兄弟姐妹之间的关系，确实是一个值得我们深思的问题。首先，我们应该认识到，兄弟姐妹之间的关系变化，往往是多种因素共同作用的结果。这些因素可能包括成长环境的变化、个人价值观的差异，以及外部压力的影响等。我们应该从多个角度去分析和理解这种变化，而不是简单的归咎于某一个因素。通过全面的视角，我们能够更准确地把握问题的本质，从而找到更有效的解决策略。其次，我们应该学会沟通和理解。在兄弟姐妹之间产生矛盾和冲突时，我们应该及时进行沟通和调解，而不是任由矛盾和冲突愈演愈烈。沟通是桥梁，它能够连接彼此的心灵，让我们听到对方的声音，理解对方的立场。我们应该学会站在对方的角度去思考问题，理解对方的感受和需求，从而找到解决问题的方法。这种同理心的培养是维护兄弟姐妹关系的关键。最后，我们应该学会宽容和原谅。在兄弟姐妹之间产生矛盾和冲突时，我们应该学会宽容和原谅，而不是一味的指责和抱怨。宽容是一种美德，它能够让我们在面对他人的错误时，保持一颗平和的心。原谅是一种力量，它能够让我们释放内心的怨恨，重拾和谐的关系。我们应该认识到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缺点和不足，我们应该学会接受和包容对方的缺点和不足，从而维持兄弟姐妹之间的和谐关系。总之，处理兄弟姐妹之间的关系，需要我们的智慧和耐心。通过全面的分析、有效的沟通以及宽容的心态，我们能够克服生活中的种种挑战，维护这份珍贵的亲情。在人生的长河中，让我们携手前行，共同创造一个温馨和谐的家庭环境。06. 结语。兄弟姐妹之间的关系如同细腻的织锦，交织着爱与竞争、支持与误解。父母作为这幅织锦的经线，将我们紧密相连，他们的存在是我们情感交流的桥梁。然而，当父母的光辉逐渐暗淡，他们的离世如同剪断了这根经线，兄弟姐妹之间的联系可能会因此而变得松散，甚至出现裂痕。在这样的时刻，我们需要展现出智慧和勇气，学会用沟通的针线，将那些松散的线头重新编织，用理解的色彩为这幅织锦增添新的图案。宽容和原谅是我们手中的润滑剂，它们能够减少摩擦，让关系更加顺畅。我们必须认识到，兄弟姐妹之间的和谐关系不仅仅是一种情感的寄托，更是我们内心平静的源泉。在人生的旅途中，我们会遇到无数的风雨和挑战，
而一个稳固的兄弟姐妹关系，就像是一艘坚固的船，能够帮助我们抵御风浪，安全航行。因此，让我们用心去维护这份关系，用行动去证明我们的爱与承诺。在人生的长河中，只有当我们与兄弟姐妹携手同行，共同面对生活的起伏，我们才能真正找到属于自己的幸福和快乐，享受那份来自血脉相连的温暖和力量。